南市政府向中央争取将近5400万的预算，要来改善规人区3间学校周边的步道，要让学生到学校的路更加安全。台南市政府向中央争取精占计划预算，有要5400万，准备要针对规人区内3间学校来进行步道的改善工程，希望当提供给当地学生有更加安全的环境。那有35条的通学步道是这一次要优先来处理的，不管是家长接送或是自行步行，都能够安安全全的上课，平平安安的下课。即摆要进行的改善工程，因会去问专业的意见，会对人行道、桥杆和交通牌仔的部分来做调整改善。那么总经费呢，大概是这个5400万，是我们这个前瞻计划里面的这个工程。透过经费补助，各有工务局的规划，相信在未来会当让学生和附近的民众有更加好的生活环境。观众朋友，有一件事情不知道你们做了吗？那就是赶快来订阅我们的 CH52华视的频道，而且记得哦，一定要帮我们分享、按赞，还要开启小铃铛。